大家好，我是亚旭，今天是2022年的4月21号，非常感谢您收看国际前沿。那这两天呢，岛内是炸锅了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儿？那我们看，就有一个台湾新闻媒体，它叫做华视，它居然报道说解放军轰炸新北了，而且说的是有声有色，轰动了两岸的舆论。那因此呢，高雄也是警报大作，最终发现这两件事它都是乌龙事件，所以台当局气得不轻。那我们看岛内虚惊一场啊，但是其实从这个事件乌龙事件，我们能看到正反两个层面。那我们这期视频呢，就一起来说一说。那这第一个层面呢，就是可以看到是台独确实是在时刻准备战斗，而且你看他们之前也是发放战时生存手册，这些都是一个道理。那通过备战呢，他们到时候就能够减少猝不及防啊，同时制造恐慌。那我们从心理学上看，制造恐慌，它就能够控制人心，加强或者是稳固他自己的统治，就是不断的给岛内搞这个大内宣呢。而且呀，还可以甩锅大陆。事实上，我们看这次乌龙事件出来之后，台独就已经开始甩锅大陆了。那我们看呢，这个事情呢，在19号的时候，华视就出来道歉了，说这是误播。但是民进党的一个立委啊，他叫王美惠，20号晚间却还发布新闻稿对大陆进行污蔑，而且他那个脑洞之大，就是已经匪夷所思了。那我们看民进党立委那个脑洞，他向来都大。你看之前不是有立委，民进党的立委就是说，台湾年轻人的战斗力是非常强的，因为什么呀？因为他们电子游戏打得好，你看上手特别快，那所以对武器操作绝对是杠杠的。哎呀，大家看到这些说辞哈，那真的是无语了。所以这次这个民进党的又一个立委王美惠就蹦出来了，他真的是有相似的脑回路。他就说什么呢？说这几年大陆对台湾的恐吓威胁不断，那就是希望引发台湾岛内民众的恐惧心理。他说这是我们引发他们的恐惧心理，以便干什么呢？大陆能够实施统战战略。而且呢，他还说这个华视啊，它是隶属于公广集团的。那公广集团是什么机构？那可是台湾面临重大事件的时候，台当局发布信息的重要媒体啊。那现在呢，居然在晨间新闻能够发出共军攻打过来这种假信息。这个王美惠他就说，实在是日防夜防，家贼难防。他把这个重要的机构，台当局的重要机构，他把它当成家贼了，这个脑洞够大吧？所以呢，他就鼓动说啊，台湾通讯传播委员会应该务必仔细调查公广集团的内控机制了，还说调查时候一定要纳入国安考虑。那目的呢，就是看看这个机构里头是不是有人要配合大陆进行测试的可能，需要彻查。哎呀，所以你看，这个台湾的网友也批这个绿营了，说这个千错万错都怪别人，这么离谱的事件居然还敢推卸责任，推卸成这样，说真是笑死人了。说还好呀，台湾民众早就已经做好准备了，说被民进党当局训练的处变不惊。所以我们从这儿呢，从岛内的民众的反应还是能看出来，有一些人还是人间清醒的。所以说这个事件乌龙事件，它也有可能引发出来另外一种可能性，就是什么呢？就是第二层，台独的开战言论很可能会吓到岛内的民众，就引起大家反感，它不是恐慌，而是反感，进而就质疑蔡当局，因为毕竟并不是所有人真的想看到开战这种结果哈。所以我们总结一下，从这个事件我们能看出来，岛内的舆论走向可能会更加分裂，而且呢，说这个事故也表明了两岸的紧张局势会越发的紧张。因为你看还有个大新闻啊，就是时隔21个月，中美防长终于通话了。那美方这个姗姗来迟的电话，它意味着什么？大家都在分析。那我认为它其实就是起到了一个稳定器，因为美方他也能看到，一旦擦枪走火，那美国可能面临的是双线作战，因为普京那边啊已经换帅了，那是憋大招呢。那乌克兰如果说招架不住的话，打败了，那美方他该怎么收拾？美国他到底是出兵还是不出兵？所以台海这边再乱了的话，那到时候他可是双线作战呀。所以打这通电话，不管他是不是真心实意，反正是高层嘛，互相通气，肯定是能有点稳定这种作用，这个风向标还是往稳定那边转的。但是呢，从另外一个侧面也能够反映出来现在的局势究竟是怎样的一种情况。所以不管你美方打不打电话，这个里面的含义是不言而喻的哈。那我们看你怎样折腾台独也好，美方也好，我们解放军的行动可一直都在路上呢。那20号的新闻就是11架战机又出动了，而且其中2架次呀，轰6是直接从
台西南空域，不是我们的解放军经常是巡航台西南空域吗？这回呢就是向南飞经了南部的巴士海峡，然后再自台东南防空识边区边缘给穿出来了。这就说明什么？巡航半径又加大了。那总之呢，就是我们时刻保持警惕，密切关注台海局势。那感谢您收看本期国际前沿，祝大家顺利，让我们下期再会。